杨茂山先生你好，我是博讯的记者，我们现在对你进行一个采访。那个习近平主席呢跟川普总统准备在佛州举行会谈，请问你们到这个佛州来是来做什么？你们是来抗议呢，还是来这个迎接欢迎这个习近平？大家好啊，记者好，我们到福州来，我们来首先肯定不是欢迎他。习近平在我们的心中他已经不是一个人，他已经是一个符号，一个左我的符号，一个拿罪的标志，他是一个中共的图腾。他在这里倒行逆施，这些脸书做的事情我们已经看透他了。他这个总小组长到美国来了，他也不一定是为中国人民的什么福祉而来，他是为了他屁股下面那把椅子，为了他们整个统治集团的利益，他们在出卖我们，而且他们在打压。就在我们在美国这些天的时候，鲁州血案一直在延续。我们今天我举着这块牌子，我在这里抗议习近平的同时，我要声援国内，为鲁州那些人、那些死难者或他们的家属或那些正在一线抗议共产党暴行的人，我们在声援他们。我们同时要告诉川普，他跟共产党所有的交易并不能给中国人或美国人带来好处，他只会给人民带来深重的灾难。谢谢你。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为什么选择在这个南线的这个桥头堡这边，这个迎接习近平主席？我们不迎接他，我们选择在这里拦截他。我们是经过考虑的，我们也兵分好的路。我据我所知，现在已经有三条线路，每一条线路都在拦截他。至于究竟在哪里能拦到习近平，让他听听中国人在海外的声音，我们有希望在这里拦到他，但是呢，也不确定一定会在这里拦到他。谢谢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